我的眼啊，没事的，我陪着你。你的温柔我不要，我更希望你可以用身子来帮我解毒。啊，公子，我好心接你回来，你不能恩将仇报啊！恩将仇报？你也不想想，哪个圣人能中淬寒玉毒？若排不出体内，我必死无疑。可我很丑，你不会喜欢的。我不在乎，只要能活下去，我必会对你负责。逆子！爹啊！别叫我爹！那北国质子自从来了大秦，烧杀抢掠无恶不作，好不容易遭了天谴，你却把他捡回了府。我是沈丰年，偶然在街边捡了一个重伤的男人，出于好心把他带回了府中，日夜照料半个月，最终被父亲抓包后，我才知他竟是恶贯满盈的北国质子。本官世代清流，绝容不下这种孽障，赶紧把他丢出府去。可是他要了我的身子。舍不得？好，叶儿，这件事你去办。是。以后你就安生地待在府里，别出去丢人现眼。我是人人都不待见的胖子，可我也有追寻自己幸福的权利。被关了3个月禁闭后，我去找了北国质子，却发现哥哥竟然在他的身边。绵绵，别抢哥哥的荣华富贵，哥哥将来是要跟质子回北国当皇后。你干什么？这么大个巴掌呼上来，你当阿叶是只苍蝇呢？别碰我，江白月，我是……今后离阿叶远点，否则杀了你。你喜欢哥哥？哥哥，原来是小舅子。你们一家人的事，按理我是不该掺和，但你伤了阿叶，总要有个交代。交代？江白月，我还想问你要个交代呢。你更喜欢的人是我。你啊，绵绵自幼体胖，无人疼爱。当下看我有了个好归宿，自是心里嫉妒。我喜欢男人不假，但像你这种贪慕虚荣，贪慕虚荣，江白月，你就是一个被丢在异国他乡的棋子，哪一点值得我贪？你，不对吗？江白月，质子难道是什么很高贵的身份？把他拖出去。是。绵绵自幼任性妄为，他的话，白月哥哥不用往心里去。你好像变瘦了，我记得中毒那会儿，你不是这个样子。夜以继日地照顾了白月哥哥半个月，难免。倒是委屈你了，我保证一定带你回北国。江白月夺了我的身子，却看不上我是个胖男人。索性我也不再纠缠，直到那时的一片真心，给你一只白眼狼。你在干什么？爹不准我带外男回府，你来历不明，万一被发现……我虽然名声狼藉，但我其实没有很坏。看不出来。其实我不是秦国人，一直以来我伪装得像个混蛋，只是为了逼上面的人早日将我遣返回母国。你回母国的时候会带上我吗？我要了你的身子，便是要了你的一辈子，绝无始乱终弃可言。哎呀，逆子，你哥哥不惜叛出沈家，也要跟北国质子成婚，还邀我赴宴，他哪来的脸呢？本官的一世清明啊，全都是因为你。若不是你把他捡回府，爹，你想去你去，本官丢不起那个脸。哥哥，绵绵，你不会抢哥哥的蛋糕吧？这种男人，哥哥嫁过去未必就是幸福的。是呀，你活着，我的幸福就多一分风险。救命！阿叶，
江白月，还有我。对不起，我答应过阿姨，绝不会丢下她。黑世上落坚决废话，斩断奢望，无需作答，就了无牵挂。我照顾了半个月的男人抛弃了我，他把我丢在了火海中。大人，喜房婚前喜房着火不吉利，待明日烧个干净后再写新旨。是。这雨江白月，若你知我还活着，到底是忧还是喜呢？外人眼里已经死了的沈风眠，在那个凄冷的夜里离开了京城。他并非只有一个爹跟哥哥，他还有一个自幼对他十分疼爱的外公。我在金陵城扎了根，为了摆脱过去的耻辱，日复一日努力减肥，不曾有丝毫懈怠。1年后，我随外公上京朝贡，终于又见着了那道熟悉的身影。嘿嘿，金陵城首富身边什么时候多了这么个美男子呀？嘿，真漂亮，比我一个女子还要妖艳。你认识我？不认识，但是听过你的名讳江白月。既然不认识，那就别在我面前晃，免得被人误会。我看上你了。哼，害羞？怎么，你是纯情处男不成？还是你不喜欢男人？1年前我便已与心爱之人成婚，此地这么多的达官贵人，你挑错主了。妖主也不碍事，谁言男人就做不了妾呢？死贱！哼！江白月，我把你从街边捡回家，而你却把我丢在了火海。你一直以来的心愿不是回家吗？我偏要你烂在大秦的这片土地之上，当一个失了心上人的疯子。我又不是洪水猛兽，干嘛走得这么着急？夫人还在家中等我。我与你夫人素不相识，自是不会把你夫人抢走。收收你肚子里的坏水，可别溢出来，否则后果很严重。收不住，你帮我排出来呀。我要回府了。你怎么了？若不想我死在这里，为自己惹上人命官司，便带我进去，帮我找大夫。这双眼睛为何会有熟悉之感？愣着干什么？我们是不是在哪见过？梦里吧，梦里全是你。肚子里竟然吞了刀片儿，真是个狠人呐！得亏取出及时，否则……多谢至此殿下，我要回家。伤得这么重，你哪里也去不了。可不回家的话，我会挨打的。哼，没关系，这么多年一直是这么过来的，我都习惯了。难怪你会吞下刀片。难怪你要来巴结我，不过是为自己谋条出路。父亲膝下3子，我为庶出，虽生得一副好皮囊，但却也时常遭2位哥哥极度迫害。父亲对此从不理会，只是一味地将错误归咎于我的不乖。世道就是这样，孤为北国太子，还不是照样流落异乡为质？哼，殿下不用安慰我，方才我是编造了一些谎话哄你的。没事，别怕。大夫还要瞎眼的病人抱着取暖。我怕打雷。他跟那时的阿义有些相像。既然已经有了夫人，为何还要紧紧地抱着我？
我江白月娶妻了，但江白月娶的那个妻，相处1年，为何不及与她相处片刻来得熟悉，来得热烈？殿下虽然在外声名狼藉，但那都是装出来的。今日这般情态，可不似半分作假。我还是尽早报知夫人吧。哪怕不要这性命，我也要让江白月爱上我，然后再把她狠狠地抛弃，让她尝尝我过去吃过的苦。殿下抱了我半个时辰，若是被殿下的夫人得知，我怕是吃不了兜着走。我一向混账，京城人尽皆知。可我看得出来，殿下不是那种人。殿下心肠很好。人人骂我恶贯满盈，倒是头一回有人夸我心肠好。所谓的恶贯满盈，只是有不得已的苦衷吧。我不需要你懂我。大秦兵临城下，北国不得已托我为质的耻辱，我迟早是要讨回来的。那我在此祝殿下鹏程万里。夫人，您消消气呀。江白月，你在干什么？你是我夫君，为何抱着这个来历不明的男人？你不是许诺过只爱我一个的吗？哥哥，闭嘴！江白月，我要一个解释。解释？哼，沈夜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般蛮不讲理？我依稀记得过去你照顾我的那半个月，何等的温柔体贴。你让我觉得陌生，我甚至以为自己当时是不是娶错了人。不是的，我只是太爱你了，所以才……夫君，你照顾他一定是照顾累了吧？你歇一会儿，我替你送他出府。公子，请。喜欢男人固然没错，但是惦记有夫之夫，实在令人恶心。你怎么？你想跟我练一练？你我皆喜欢男人，自是没错，但喜欢上同一个男人，便是有错。不若你自觉退位让贤，成就我与他朝朝暮暮，也不失为一桩流芳千古的美谈。你哪来的脸？我哪来的脸？公子采摘别人辛劳栽培的果实，难道便是问心无愧吗？你到底是谁？那人带来的熟悉感，久久萦绕在我心头。他就像是我生命中昙花一现的落日余晖，短暂即逝。大人，该出去采办年货了。快看，好漂亮的美人呐！半年后再遇，他登台卖艺，举止端雅，仿若谪仙下凡，惹得无数看客想入非非。大爷们，生活所迫，若弹的曲子合心意，便赏点小钱犒劳犒劳吧。不赏钱买艺男成不成啊？爷看上的这个人了。久别，久别。此人我要了，多少卖身钱我照付。哎呦，爷，这不合规矩啊！我跟你走，只恐殿下财力不足，抢也要把你抢走，你是我的。这样会不会太渣了？混账的事做了千万，也不差这一件了。够男人，我喜欢。我是北国质子江白玉，一生做过无数混账事，苦头吃过，见过尝过，但娶妻后主动把外男带回府，倒是头一回。为了逃出魔窟，我与父亲断了关系，为了生计才走上街头卖艺。那我也算是办了件好事，给了失足少男一个家。少男？不对吗？我管你年幼未经世事，若非遇我，余生八成是要蹲在某个窑子吃一辈子苦头。可我不能留下，我不能当坏人，那样我心里过意不去。别多想，有我罩着你。你的意思是，以后你就是我江白月的小外甥啊？来，叫声叔叔，余生叔叔罩着你。去，这人是存心想占我便宜吧？
叔叔，乖，待会儿为你叔母敬杯茶，以后就是一家人了。我不忍他在外面吃苦，所以用借口把他留了下来，但我不会逾越，更不会辜负自己娶的那个男人，因为我娶的男人救过我的命。啊，你干什么？抱歉，我不知你在。没关系，正巧我后背有些脏东西够不着，叔叔可以来帮我一下吗？我？我讨厌身上有脏东西，若叔叔嫌弃侄儿，那就算了吧。不，叔叔来帮你。叔叔，温柔点。叔叔，我好想有个依靠。待明日我便为你张罗婚事，定让你找着喜欢的人。可我舍不得叔叔。你叔叔，水面为什么会冒泡泡？你是不是对我有了感觉？可是我身上还很脏，叔叔还能不能错了？够了，我不想对你犯错。叔叔，我与你叔母成婚1年，从未与其行过房事，原以为是我中毒后留下的后遗症，身体抱恙，却不曾想今日竟对你犯了错。叔叔不用内疚，人之常情而已。你不是想要个依靠吗？那就尽早嫁人吧，这样我也就能……叔叔，不可以，松开！既然这般的忠贞不二，为何要娶哥哥？当初我可是把身子都给了你。至子殿下的小侄儿，我早有耳闻，可是风神俊朗呢，想来犬子看了也会难以自拔。既然这样，那就让世子娶了。啊，有蛇！三眼青蛇，若不能及时吸出毒血，必死无疑。赶紧找大夫！来不及了。大人不能吸，公子中毒位置在私处，您若是用嘴吸了，公子以后可如何嫁人呢？人命关天，哪管得了这么多？啊，疼！没事，你忍一忍，很快就结束了。哎呀，叔侄二人搞在一块儿，举止还这般亲密。向白月，以后谁家二郎还敢娶你家侄儿？别人不娶，我娶。你，我小侄儿的生命绝不容出现丝毫闪失。当爹的歪瓜裂枣，世子指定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这种人配不上我小侄儿。此处可挨疼痛？不疼。歇歇吧。啊，不要走。方才那么多人看着，你对我那样，今后我还怎么嫁人？2个男人而已，你不要多想。难道你娶我的话，也是假的？江白月，我以为你跟父亲他们不一样，你是真心爱我的，可你……别哭啊！我是个混账，你知道的。你坏了我的清白，横竖我的一辈子也毁了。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你看，不要！江白月，不要伤害自己。我娶你。真的？妻只能有一人，这是我的底线。若你点头，我娶你为妻。明明已经认作了侄儿，突然却要抬为妾室。沈白月，你是在过家家吗？我中的毒是阿叶用身子解的，我的命自然也是阿叶的。若阿叶不允，便请杀了我吧。不，我杀你做什么？夫君，我想了一个2全其美的办法，你要不要听听？知三当三，一大秦律法，只要你能挺过荆条99下鞭打，我便让你当夫君的妾室，如何？好。够了，夫君，下手一点也不知收敛。你是真想要了他的命啊！我非是他诚心想要嫁我，乃是我非他不娶。夫人若有不满，余下60鞭只管朝我来。
不，我爱夫君，如何忍心打夫君？坚持住，我已提前传唤了太医，我这就带你去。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？非要个理由？对啊，我看你呆呆的，不太聪明。若真要找一个傻子，那只会是你。江白月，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一切只是一场骗局？实际上，我并不需要你，也不喜欢你，我只是在套路你。闭嘴，别逗我开心了。你刚才不是问我为什么要对你这般好吗？我想自己大概是有点喜欢上你了。喜欢？可惜这句过去翘首以盼的喜欢，我已经不需要了。后来我寸步不离，夜以继日地照顾了他半个月，终于他醒了过来。入冬了，多添些柴火，免得冻着你。你一直在照顾我？不然管家带来的饭食也全是我喂你嘴里的。嘴对嘴的喂？可不是嘛，你舌头还抗拒性的往外推，所以我还用自己的舌头顶住了你的舌头，把美味的饭菜用力的往你食道里推。恶不恶心啊？对了，我好像还不知你的名讳。沈风眠。沈风眠？怎么了？未婚妻的名字为何这般像我的小舅子？什么小舅子？大概是个巧合吧。巧合？是啊，我的小舅子是个小胖子，而你这般俊秀，的确不像是同一个人。你好像对你的小舅子挺上心的。走，我带你去一个地方。我的小舅子1年前就是葬身在了眼前的这片废墟，我命人找了3天，尸骨无存，一个死人而已。1年了，我很后悔自己当初为何只有2只手，只能救一个人，所以我每个月都会来为他烧些纸钱。你只是在图个心安理得？或许吧。别哭啊！我只是在图个心安理得，可为什么我每回入梦都会梦见1年前他祈求我救他的场景？没事，全都过去了。绵绵，为何大婚之日这般冷清？毕竟是殿下娶妾，大家都不想来触这个霉头，而且您还不能走正门入府。什么意思？切不得走正门，您只能钻狗洞。上来。啊？切不得走正门，那我就把你从正门背进去，任谁也挑不出画笔。明明是我顶包照顾了你半个月，凭什么你却喜欢上了他？等着，我偏不要他安生。只看一眼，便已是浑身燥热。难道我的身体只对他有感觉？夫君，过来，今晚我要狠狠地爱你，用力地爱你。若是要了我的身子，便不许始乱终弃。江白月不会干那种畜生事，他是因为喜欢才娶了你，哪怕要你身子，也是温柔的要，慢慢的要，直至贪婪的欲望将你我包裹在温柔乡。大人，夫人屋子失火了，您赶紧去看看吧。什么？多亏夫君来得及时，否则我就……自打上次走火，我便收了你屋内所有的民主，为的就是以防万一。或许是有贼人潜入神府，伺机想要迫害我。是吗？大人，我等一直恪尽职守，守卫神府，未曾有半点懈怠啊。你们的意思是，火是我自己点的了？属下够了，沈夜，1次是意外，2次难道也是意外？夫君，我对你很失望，或许当初我就不该娶你吧。
绵绵，走。江白月，若不是我，你早就死了。你该爱的也应该是我呀！站住！你站住！夫人需要冷静。是，将夫人关起来。夫人对我有再生之恩，我只能放纵她的任性，有时候也很无奈。再生之恩？是啊，当年我被仇家暗算，中了摧寒玉毒，奄奄一息之时，是夫人把我捡回了府，细心照料了半个月。夫人更是用身体帮我解了毒，所以我不能辜负她。我答应过要对她负责一辈子，哪怕婚后我发现自己并不爱她，我也要担负起作为一个男人的责任。原来江白月并不是有心负我，而是我的身份被哥哥顶了包。江白月，你小舅子或许是被你的夫人迫害致死，你不准备为他沉冤昭雪，还他一个公道吗？人死不能复生，我唯一能做的就是为小舅子烧香祈福，愿他来生往生个好人家。意思就是你要继续包庇坏人，逍遥法外。绵绵与我小舅子素不相识，何必一直耿耿于怀？兴许我是太过心善了吧。绵绵，自从当了江白月的妾室以后，我日日被她捧在掌心，备受疼爱。我试不出她有多爱我，也不知她对我的爱究竟是真是假。直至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江白月贵为世子，然日日不守礼法，惹得百姓怨声载道，朕深感痛心，特此将其遣返北国，永不召回。臣谢主隆恩。恭喜夫君，可以回家了。我要带你一起走。我生于大秦这片土地，这里有我的家，有我热爱的一切，我不想走。绵绵，君身淮北，我身淮南，缘分一场，已是万幸，何必要那朝朝暮暮？你不想当皇后？江白月，你以为我嫁给你是贪图那荣华富贵吗？世子殿下，请收拾东西，立刻返程吧。我不走了。什么？请公公转告殿下，臣今后定安分守己，绝不再惹是生非。殿下可要想清楚了，机不可失，失不再来呀。绵绵不图孤的荣华富贵，孤也能为了他舍弃君临天下。江白月为了我，舍弃了自己一直想要的滔天宏愿。这时的我就在想，他大抵是离不开我了。当一辈子之子，想一辈子富贵，家人再坏，我还有什么不甘心的？夫君，上面写着关于我的一切，请你看一眼吧。大人，夫人被您关了3个月的禁闭，身子骨撑不住，病倒了。什么？绵绵，等我，我很快回来。你回得来，可我再也回不来了。那多吃点肉。夫君，绵绵可是饿了，来，坐下一起吃。金陵城传来书信，父亲病重，我要回去一趟。万事孝为先，我等你回来。江白月，我本是个丑陋的胖男人，生下来就讨不到身边人喜欢。起初捡你回府的时候，我以为你也会这么想，所以我才自卑的不敢靠近你。但半个月相处下来，我发现你跟其他人不一样，你会哄我开心，教我琴棋书画。我在街上卖艺弹的那首曲子，你会不会觉得很熟悉？毕竟那就是你当初手把手教我的。夫君，你在看什么？夫人，我教你弹的那首曲子，你还记得吧？我记忆不佳。沈夜，你还要瞒我到什么时候？江白月，我瞒你怎么了？我瞒你也是因为我爱你啊！
沈风眠就是一个胖子丑八怪，他配不上你。我杀了你！大人三思啊，您跟他可是夫妻呀。立刻去笔墨，我要休了他。是。沈夜，你最好祈祷我能把绵绵追回来，这样你还能捞得一个痛快。是。绵绵，但愿你是真的回了京里。大人，北边有情况。走。悬崖下面燃烧的马车是侧夫人的，莫非是雨夜路滑坠崖了？不，绝不可能是绵绵。大人，您冷静，告诉我，那不是绵绵，那不是，快点告诉我！大人，这是此为母后遗物，天下唯此一簪。今日赠心上人，全都给我下去找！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是。绵绵，为什么不肯告诉我，你就是当初救我的恩人？只要你告诉我，我必然会信你的。公子，该走了。绵绵意外死了之后，我好像得了一种叫做失心疯的病，整日将自己关在屋里，借酒浇愁。酒精带来的颓废感一点点蚕食着我的身子，可我就是戒不掉。我喜欢那种醉酒后产生的幻觉，我能看见活生生的绵绵就站在我的身前，他冲着我微笑。绵绵，江白玉，我恨你。不要走！大人，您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血，来人，请大夫。不必了，绵绵离开3年，我早已看透一切。失去灵魂的我，在人间四处游荡，或许是上天垂怜，我又看见了那道熟悉的身影。绵绵，公子认错人了。我不会认错，你就是绵绵。天底下这么多人，难免出现2个模样相似之人。你要是再纠缠我家公子，我可就要报官了。走吧。那双眼睛我看过千百回，我相信自己的直觉，他就是我的绵绵。这次我不会再鱼目混珠了。绵绵，我什么都不要了，我只要你，求你出来看我一眼。绵绵，我与公子素不相识，公子何必坏我名声？绵绵，千错万错，皆是我江白月之过，我不该识人不明，护你一片真情。我不明白公子的意思。你离开我3年，我摧残了自己3年，或许这就是你一直以来想要达成的目的吧。你如愿了。我深夜顶包害你，所以3年前我就拔了他的舌头，索了他的命，帮你出了这口恶气。你怎么了？绵绵，大夫说我已油尽灯枯，撑不过奸人，我求你，求你，认下我吧。好，我认下你。江白月，你是我此生唯一爱过的男人。还有，你是我夫君，不是被你用满腔热爱背进的神府大门。绵绵虽为妾，让我江白月此生无弃。江白月，不要！江白月用自己的生命证明了他对我的喜欢，我用自己的一世清白证明了我对他的忠贞不渝。绵绵，你为何要为他举孝啊？因为我爱关中人。啊，为何就是吹不转呢？沈伯伯还是这般开朗，
只是他手上的小风车为何要写江白月3个字？哎，或许风车一转，便是江白月回来看伯伯了吧？江白月，我想你了。白月哥哥，我照顾了你半个月，你要准备怎么报答我？你想要怎么报答？我难道重生到第2世了？这一世，我要抓住自己的幸福，绝不能再被抢走。白月哥哥，你别信他，其实照顾你的人是我。你小胖墩儿，你多管什么闲事啊？白月哥哥，你别信他，他那么胖，你抱都抱不过来。不试试怎知抱不过来？就怎么突然的信我了？不然呢？你身上的体香我记忆犹新，绝不会认错。可我很胖，胖子才镇得住后宅，你不胖我还不爱呢。江白月，进度太快了，你等等。等等？对啊，你先等我减肥。我告诉你，我减肥下来可美了。等多久？等50年？你以为受上天眷顾重生的只有你吗？我的绵绵，上一世你为我守寡50年，我全都看在眼里。看在眼里啊？对啊，我变成了孤魂野鬼，一直陪在你的身边，从不曾离开。江白月，我的绵绵，我江白月宁可不惧轮回，也要赌一场，与你共活来世。万幸你没有让我输得一败涂地。我不会让你输，这一世我只属于你，我要做你唯一的妻。你一直是我的唯一，我爱你。我的宝贝，不哭。哭什么？我该笑的。夫人瘦下来的样子可真美，比上一世还要惹人疼爱。怎么了？肚子好疼啊！来人，赶紧找大夫。什么？怀孕？男人怀孕的几率虽然小，但若你们日日同房，全都怪你！我白天努力减肥本来就够辛苦了，晚上你还带我一起做什么有氧运动，天天如此，不出意外才有鬼了。绵绵怀了你我爱情的见证，应该高兴才是，别想那些不开心的了。宝宝生下来需要奶水，你来喂啊！大夫，想个办法。其实男人也能产奶，只需日日以外力挤压胸部。别揉了，揉的都酸了。忍一下，一切都是为了宝宝。我看你是想一次性把瘾过个够。绵绵误会了，我绝非好色之徒，用手效率太低，依我看，还不如直接上嘴，打通任督二脉来的实在。你别，绵绵，这样是不是舒服了一些？江白月，明天要是肿了，我非得要你小命！我不会抢夺宝宝的果实，我只是在替宝宝探探路。你不要脸！对爱的人不用要脸，我只要你的全部。